好的，主播可以看到大火全面燃烧，木造平房被火舌吞噬，黑烟不断向上窜升，熊熊火光照亮黑夜。火警意外就发生在28号晚间11点，嘉义市蓝潭水库下方一处民宅，由于是木造的三合院平房，火舌自屋内窜出，迅速蔓延，火势相当猛烈，一度全面燃烧。消防人员紧急出动15辆消防车、30位消防人员抢救。来的时候那个火势，那我们因为怕有它燃烧到302号的部分，那我们是。记得灌救，他主角他往那个302号进行燃烧。大火燃烧1小时后被扑灭，所幸无人受困屋内。另一起深夜火警则发生在新北市新店区一间铝门窗工厂，晚间10点冒出大量烟雾，消防局出动39辆消防车、83名消防员前往救援。厂房内存有乙炔钢瓶，警消人员不敢大意，立即布水线灌救，火势在30分钟左右扑灭，所幸屋内人员皆已逃出。至于起火原因，还有待后续厘清。以上最新直播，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